这荷叶的清香味儿，闻着就舒服啊！多摘几个。朋友送来一条鸵鸟腿，正好用荷叶包起来，叫花一下，岂不美哉？切点腌料，大蒜拍碎，香菜，肉太厚了，改下刀。 腌制一下，来一把孜然，粗辣椒面，盐入个底味儿，花椒更香，生抽来一点，白糖，蚝油，白酒去腥，使劲揉一揉，腌3、4个小时再烤。 先用水泡软，多余的料都拨下去，荷叶多包几层才有味儿。不是你买啥了？这快递员几分钟就把这个给我了。 这是昨天在左下角领的苹果13，官方直邮还挺快。这么好还送手机？现在苹果14不是出了吗？厂商正在清13的库存呢，拿出1000台来做活动，能拿的机会更大了。那我去你左下角试试。记得是点左下角链接，再点底部的立即下载按钮，完成任务就能拿手机了。缠几根锡纸，不然容易烤焦了。捏瓷实了。真不轻啊！多烤一会儿，已经闻到荷叶的香味了。哇，好烫啊！天哪，这太爽了吧！看着，来尝尝，已经折腾了10几个小时了，我也来一块，早就忍不住了。麻麻辣辣，肉还挺紧，都是这种粗纤维的，口感特别好。这牛肉干是干香干香的。你看这边火大都焦了。少吃点肉吧，大半夜的。明天中午配米饭吃吧。好主意。